二水，我这手指还能要吗？你就败家子儿，败家子儿，败家子儿，你就淘气吧。你怎么那么皮？你怎么那么皮？啊？你说你怎么那么皮？嘿，还蹦了。哎呀，床单都给我挠坏了，那咋还不下去玩这么嗨呢？嗯，下去呗，还玩啊？风筝舞，你配音二吧，二吧。哎呀，太好看了，还掉了，这咋还掉了呢？难道这里很凉快吗？被我儿子给抓回来了，往哪儿跑？这回看我娘俩收拾你！关键时候不还得有大人帮我吗？喂你好吃好喝，哎呀，都不给我儿子吃，给你吃，给你吃，然后你咬我，我儿子都挑了，我儿子说是不是亲妈？哎呀，哎，哎妈，又挠。